大家好，我是胖手。今天呢，穿着这款闪现三的风筝，在木地板打一场实战。现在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对于它的一个实战感受吧。首先，它是鞋面呢，我估计也是和前那款气泡贝斯一样，也是比较拉的。这刚打了一场就有明显的折痕了。而且呢，这款鞋的鞋楦呢是偏长的。尺码方面呢，需要选小个半码。如果是你是瘦脚的呢，建议选小个一码。有很多小伙伴说它的后跟的包裹度不行啊，像这个问题呢，我们穿一双厚一点的精英袜在脚踝处呢有做加强的那种就可以了。中底的脚感是非常不错的啊，后掌的太极非常的弹，前掌的磨弹呢是那种硬弹的感觉啊，贴地感很不错，启动很快，后跟的 TPU 呢是非常的扎实，后跟的稳定性非常的不错。而它这个水晶底的外底呢，在木地板上的防滑表现呢就稍微差点意思啊，需要经常去擦拭一下鞋底啊，这个还是有些吸灰的。耐磨性方面呢，根据我之前那款气泡配色的经验来说，耐磨度呢是属于中上的，只要不是天天打水泥底啊，问题都不大。最主要呢，它的现在一个限售价格呢只是一个200加，真的是非常的香，根本是没法抗拒的，可以说是性价比无敌了啊，同价位呢几乎是没有对手，还是比较推荐大家入手的。本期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对于这款鞋有穿过小伙伴，欢迎在评论区进行讨论。我是胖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